那我们恭喜 V 智龙第一次来听 Talk 没被拔插头啊！阿弥陀佛，最 V 的龙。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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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喂喂，来，可以看得到，来，准备，三，二。哎，还没听到，开始了。那个，我们今天要讲的《复仇者联盟》是要讲两个那个减肥失败的男人的故事。其实这样不是，我们要讲《复仇者联盟》这个电影的故事。那 PCT 是这一位，那我不是 PCT， 我是 Eddie。那我们先讲结论，因为怕待会被拔线，所以我先讲。我们希望要再推一个 conference， 好。然后大家可能觉得说，对，其实因为2012年已经很多 conf 了，几乎每个月都有一个大的 conf。然后，但是为什么还要办？是因为我发现一件事情，只要那个这个主题是跟 Web 相关的，那个场次就会长得像这样子，可能会坐到地板上面去。所以，小弟我们就大胆假设，在座应该很多朋友是跟的工作啊，跟 Web 是有相关的，所以我们也来想要来推一个跟 Web 相关的 Comp。那以前因为以前做 Web 是很单纯的，就是一个 HTML 一些东西，后来加了一些程式语言，加一些框架进来之后变复杂了，然后变得不单纯了。以前可能是这样，然后后来现在你要注意的事情越来越多。那也许在座各位很多是会写程式的工程师，可以写很厉害程式嘛，可是其实我们知道说这个世界上很多人都是看外表的，你的东西卖相不好就不太好卖，或者是你是做 design 的，但是你做的东西很漂亮，可是呢你需要一个工程师帮你把内容补出来，或者是你需要一个那个系统工程师去帮你做系统，或者你需要资安的一些顾问，甚至你遇到一些法律问题的时候，你需要那个像刚刚强哥这样的角色，然后或者是各位在刚刚想要换工作，那你需要一个老板。所以其实我们在 Conf 的主题是集结，我们希望把这些人全部放在一起，然后变成一个复仇者联盟。当然我知道在场应该也不少大大是像这样集各种神力于一身啊，可是其实年轻的时候我也想过说，我如果可以像叶师傅一样一个打十个的话，那该多好。可是事实证明我并不是这样的咖。所以我回到这个集结这个主题，我们希望可以集结 Web 开发的人才，可以集结你要的人才，我相信台湾是有人才的。然后所以我们要来推一个Web 开发的一个 conference， 时间会在明年的一月，然后地点会选在这个地方，各位住的这个地方。为什么选在这里？因为台北市 的场地不好找啦。然后时间的话会有两天三个 track， 其中呢 track 会分 designer 跟 developer， 其中那个设计师他会有一个独立的 track， 然后 developer 会有两个 track。那这两个 track 一个分一般模式跟进阶模式，因为我知道有些人不喜欢听那些 introduction， 那个转台的问题其实我想就不会有那个不会比较不会有这样的状况，因为常常那个要换来换去真麻烦。这个其实有一个重点，我们的主题会包含这些东西，因为其实我一直觉得只要能抓到老鼠的猫就是好猫。然后我们会在这样的场合讨论所有相关的 Web 相关的议题，但是我们尽量不去卖这些东西。我们希望可以有500个听众或以上，看大家捧不捧场。然后我们到时候会 CFP， 然后需要一些志工，然后还有大家来，大家来交朋友。然后明年网址是 welcome.tw email， 敬请期待，谢谢。哦，等一下，还补充一下PHP Conf 今年是在11月份，然后呢那个 Ruby Conf 是在12月份。谢谢各位。